家好，我叫范千卓，我今天朗诵的儿歌叫《贺年卡》。小小雪花飘飘洒洒，捡来一朵瞧一瞧，原来是张贺年卡，谁记得春娃娃。祝大家新年快乐。大家好，我叫范千卓，我今天朗诵的诗叫《新年》。我做了个梦，梦见新年到了，我坐飞船遨游太空，我问星星什么是新年，星星细声地说，新年是灯笼鞭炮。我问月亮什么是新年，月亮大声地说，新年是新衣新帽。我问太阳什么是新年，太阳高声地说，新年是快乐进步。哦，我懂了，新年到了，我又长大了一岁，我会更懂事更能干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心想事成。